2023年榴莲季节开始了，刚刚捡到第一粒猫山王榴莲，在这里，我想分享我的这一份喜悦，跟大家一起共享这里2023的第一粒猫山王榴莲。看看这颗猫山王榴莲，这是我今天在榴莲园捡到的第一颗，它看起来绝对是新鲜的。它这个饼绝对是新鲜的，买榴莲就要买这种，它是刚刚从榴莲树掉下来的。而且看这个刺，这是一颗真正的猫山王榴莲。开始剥开榴莲，慢慢的把果肉挖出来。哇，真是香甜可口。哇，这是我这个季节的第一颗榴莲，我觉得非常幸运。哇，这真是一颗好榴莲，果肉黄澄澄的，真是非常甜美。你真是太幸运了。是啊，我感到非常荣幸能够品尝到这样美味的榴莲。镜头转到去年榴莲季节之后酬神的情景，这也让我更加感激这片土地的主人公，就是我们的拿督公。来，我们就把镜头转到去年我们酬神的新片。第一件呢，拜拜。榴莲酬神仪式是一种传承已久的民俗文化，具有深厚的历史和文化内涵，是东南亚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，通常在东南亚地区的一些农村或乡镇举行，以表达对榴莲丰收和土地的感激之情。酬神指的是祭祀土地神明或榴莲神，表达对神明的崇敬和敬畏之情，同时也是一种感谢土地和自然恩赐的表现。在这个仪式里，人们会向神明献上榴莲和其他贡品，祈求丰收和平安。榴莲酬神和西方的感恩节确实有些类似之处，都是表达对丰收和自然恩赐的感激之情，以及对神明或生命力量的崇敬和敬畏，然而，两者还是有些不同之处。感恩节是一种由西方文化传统衍生出来的庆祝节日，每年11月的第四个星期四庆祝，主要是表达对过去一年的感激之情，庆祝和家人朋友团聚的时刻。而榴莲酬神则是一种传统的庆祝仪式，通常在东南亚地区的一些农村或乡镇举行，以表达对榴莲丰收和土地的感激之情。